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Unity 频道。在 Discord 里有个名为音效版的功能，能够让大家在语音通话的时候播放自定义的音效。痛みを感じろ。痛みを考えろ。但是这个功能仅限于伺服器而已，无法在私人通话里使用，而且一般的伺服器里只可以用8个自定义音效，并且需要 Discord Nitro 加成伺服器才能够增加音效数量。那么你应该要怎么在私人通话里使用音效板，甚至是突破音效板限制呢？你可以使用电脑内置的音效板工具，直接从你的麦克风里发出各种音效。那么要怎么做到呢？你可以使用 Unity Magicworks 这款工具的本质是一款变声器，但是其中也包含了音效板的功能，而且是一站式处理的。下载之后可以直接当虚拟麦克风使用，直接下载打开即可。先点击左边的设定，然后调整你的麦克风以及监听设备。完成后点击左边的音效库，这边就会有很多音效可供选择了，比如蝙蝠侠转场音效，或者你有朋友加入通话的时候用这个马里奥音效。Hey Stinky， 甚至是你自己加入通话的时候，也可以用这几个音效来当做你的出场 BGM。 It's me, Mario。And his name is John C。 那么要如何把这个工具同步到 Discord 呢？我们先打开 Discord， 然后对左下角的麦克风点右键，点击语音设定，在这边把输入更改成 Voice Changer， 那么就成功了。我们来测试看看。Hey Stinky， 确实是可以透过麦克风直接听到 Magicworks 的音效版的。那么以上就是关于如何突破 Discord 音效版数量，以及在私人通话使用音效版的教学了。基本上这种操作只能透过电脑内置音效版，并且转换成虚拟麦克风才能完成。但大家不用担心任何繁琐的步骤，因为你可以直接使用 Unity Magicworks 把你的麦克风变成一个可用的音效版，让你使用更多的音效，甚至还可以有变声器的效果哦。如果本次的影片有帮助到你的话，可以点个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按赞并且分享哦。那么本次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再见，大家拜拜。